你好，你彭好，志豪。你好。这样的一个环境，是不是感觉久违了？是的，因为太久没有回来了，而且这个像回家一样，因为很熟悉，几乎每个月都会在这演一场。那今天晚上要进行的这场音乐会，应该是咱们乐团疫情之后的第一场。你的心情？非常的激动，期待马上演出。能够看出来，您的眼睛里面都是在放光的。对对对。我刚才给大家介绍了，说我们这场音乐会呢有一个创新的安排，除了大家耳熟能详的一些传统的民乐曲之外，有很多都是创新的乐曲。为什么会做这样的一个安排？其实这次是第一次在国家大剧院，就是疫情之后第一场，所以我们就要照顾到不同方面的这些听众啊、观众的喜好。首先要有一些是他们很熟悉的、喜欢听的，就像您刚才介绍的三位乐器，我们都会在这场音乐会里边有和他们协奏，比如说开场的曲子就是叫国风，文化非常厚重、底蕴非常厚重这样一种，而且它这个曲子里边运用了这个古曲叫《梅花三弄》的这样一个，我觉得旋律特别的优美又很大气。这首作品呢是选自赵季平先生，的《风雅颂之交响》的第五乐章，我们其中演它一个乐章作为开场，给人一种很振奋的一种感觉。赵老师的作曲风格好像一向是对对开对，阔，他的作品非常的开阔，而且非常的厚重，又很有文化底蕴，同时又非常接地气。然后就是琵琶、大提琴、二重奏和乐队彝族舞曲，那么紧接着呢就是又照顾到一些喜欢戏曲的人，我们选了《乱云飞》。那么《乱云飞》呢，其实呢是彭秀文大师呢专门改编，就移植过来以后，再加上重新的创作和改编以后呢，他已经乐队化了，就是管弦乐化了。那么这次来演呢又不一样了，我们专门请了京剧演员来唱，又重新加入对，唱腔。加入唱腔，然后呢，我们就把那些本来应该用乐器演奏部分就不演奏了，然后又唱。我们还选了山西印象的，我知道我你是老山家。西人，选了山西印象的这个其中的一个乐章，是板胡和乐队在一起的，非常有特色。那么这首作品的作曲家呢是非常年轻的王丹红。那么这个曲子演完以后呢，我们就也给大家演一个唢呐方面的作品，叫《黄土情》。周正察先周生，东对，朝先生，他也是被誉为是中国的京唢呐啊。他参加完这场音乐会呢，他就退休了，所以我们还有一种纪念的意义。那么最后一首呢，就是我们的这场音乐会的一个大餐。这首作品《干将莫邪》这个作品，作曲家呢张昭先生也是在北京的首演，应该会听音乐会的人，尤其在网络上的，他们会感觉非常震撼的，因为这2天排练，我们大家都非常的激动。听了您说，我觉得这场音乐会好期待啊。那今天呢，既然我们的主题是咱们的中国民族管弦乐，对。您能不能简单的给我们聊一聊民族管弦乐的前世今生？1953年，彭秀文大师以及很多的老前辈的音乐家，他们和彭秀文大师一起在为中国的民族管弦乐团的这样一个编制，在进行用心的尝试。他其实我们整个乐团的构架都是按照这个广播民族乐团当时1953年的这样一个编制来参照。那也就是形成了现在我们的中国民族管弦乐当中有弹拨组，弹拨组，弦乐组，弦乐，然后然这后个吹管奏，乐组，吹奏，吹奏，还然有后还有打打击击。乐。作为一个乐团的话呢，基本上是一个四大声部。由于我们的这个民族管弦乐团里边呢没有这个铜管乐器，你知道一个乐团没有铜管乐器，用什么来支撑呢？这也是非常有意思的，所以这要靠作曲家的智慧啊。我觉得这个有的时候呢，我们不能够去完全去模仿就不对了。比如说莫索尔斯基的这个，图画展览会一开始小号梆梆梆哒哒滴哒哒滴，要改编要移植的话，肯定想到给唢呐，小唢呐吹出来，未必好，效果好，但是谁也想不到彭秀文大师他居然用扬琴，谁都想不到。可是扬琴一敲出来，一弹出来以后，哇，你就会感到，虽然不是小号，但是，它是通感的。对，所以我觉得就是什么语言说根本不重要，重要他说表达的内涵、内在和人的整个的一种这种感动是完全一致的。所以这个转换当中体现的是咱们国家民族管弦乐音乐家他们之间的这样的一种智慧。那在西洋乐和我们民族管弦乐之间有哪些相同的地方，又有哪些不同的地方呢？其实你问了一个非常非常专业的，但是又是非常非常难的一个问题。我觉得它的最大的不同可能就是乐器的不同。
那么乐器的不同呢，就导致了很多的声音的不同啊。其实我也是半路出家搞民族管弦乐，因为我一直是学西洋音乐，所以可是我第一次在指挥中国广播民族乐团的时候呢，其实真的是无从下手，因为对很多乐器你它发出声音跟你想象的完全不一样，你知道吧？我要自己在家用纸先把画，这是二胡，这是高胡，这是中胡，这是琵琶，这什么什么，也要记小抄的啊。不是，我要记，我要把它背下来。对对对，我就眼睛要背下，知道这些乐器。我要指挥的时候，我要知道他们在哪。你要了解它的乐器的特色，它为什么一个单独的时候是这样的声音，合在一起是那样的声音。其实这个是我们也借鉴了西洋乐器的这个编制的这样一种怎么说呢，一种参考，但是绝对不是模仿。那么为什么要借鉴呢？因为它300多年的历史，我们现在的中国的民族乐团现在才60多年，你这个还有很漫长的路要走。所以呢，就是说它也在改革，然后乐器改革一点一点往前走。所以我觉得你从指挥的角度来说呢，从一开始我们的观念和理念要做一些调整，我们不应该是民族乐团就把它民族化和民乐化，就是和他那，我们知道有些乐器它没有合作的意识，全是独奏，然后其他就伴奏，打滴答，就是伴奏。它没有像西方的协奏曲一样完全把它融合在一起的。我觉得交响乐协奏曲就是应该交融和谐，不能有太多的个性。所以我觉得最大的区别就是民族乐团就是个性太强。我一开始是因为乐器的问题，后来我就慢慢意识到，我觉得还是训练的意识的问题。所以你从一开始训练这个乐团的话，你就按照像训练西洋交响乐团一样。我一开始不懂，以为会不会达到那种像西方交响乐的那种很难和谐如一。其实后来我才发现，有那么一刹那，让你感觉到比西方的交响乐还要美，就那种和谐的感觉太美了。它就像我们的文化一样，它有很多的语言呢，它并没有说得很透，可是它内涵了那种东西，对吧？你一个语气稍微重一点，它这句话意思可能就变了。在我们的中国音乐里面也有。总之我两边跨的时候呢，我就知道指挥中国音乐实在是太难了。回过头再指挥交响乐，突然发现我怎么进步了。为什么你知道吗？你会把中国一些管弦乐队的当中去应用到交响乐的东西，因为人的感情情感都是一样的嘛，对不对？哇，他那种很浪漫的东西非常的贴，用民族管乐的演奏真的催人泪下。我记得有一次在中国广播民族乐团在意大利参加了两个意大利的音乐节的开幕，双开幕都是我们演的。当时第二天的报纸头版就音乐方面的报纸就说了，我们演了那个这个乡村骑士间奏曲，就是他那种情感。你知道我们在那边加了那个弹拨乐，弹拨乐这是西洋乐器没有的一种特色乐器。当时演完以后第二天报纸就说了，就是中国广播民族乐团的这个版本，这样的处理，这样的用民族乐团来演奏出来的乡村骑士，让我们意大利人感到了那种本来的乡村骑士是让我们流泪了，我们现在听到了血都在流泪。您的经历就是把化不同为相同啊。对对对，对吗？你的总结非常好。所以我听出来了，彭志，您给我们回答的这个问题就是相同的是对于音乐的表达和音乐的感受，而两者不同的呢，是我们的民族管弦乐可能有的时候更具有个性。对， 对， 对，但是呢，民族管弦乐团正是把这种个性糅杂成了一种共性，产生了一种奇妙的化学反应。是是，这就是为什么民族管弦乐团的乐曲会给我们带来那种极大的震撼的原因。对对对。那最后我想让彭指您展望一下，如果按照您的意愿来走，您希望中国民族管弦乐的未来是一个什么样子呢？这个展望太多了，也觉得很难，但是我愿望有很多，是吗？对对对，但是我们这一步呢必须要去走。首先，如果我们没有作曲家的作品，乐团是很难发展的。比如说彭秀文大师为广播付出了一生，写了很多的作品，没有好的作品，这个乐团也就没有生存的动力和源泉。所以我通过这几年一直在违约更多的作曲家写作品，我突然才发现我又改变了一个概念。我原来以为只要把乐团训练好，然后多去演出，多去国外去演出就可以了。我现在发现如果没有好的作品还不如不出去。我们民族管弦乐没有那么多，有经典但是还不够。我要的经典一定要是国际化的，就是这个作品拿到，就是将来把我们的民族管弦乐团同样的作品干将莫邪给柏林爱乐乐团演奏，它也是经典作品。
我明白了，彭指是希望未来我们的中国广播民族乐团能够有更多，不仅是走向国际舞台，还有其他的民族管乐团，能够传世的作品。对对 对, 对、那我们也一起期待吧，好吗？好，彭指，我们经常说一句话，说民族的才是世界的。对。但是如何让民族的走向世界，这恐怕需要像彭指一样，说得太好了，众多的艺术家要苦心钻研，砥砺前行了。那彭指，加油！谢谢，加油，好不好？谢谢，谢谢彭指接受我的采访，谢谢，谢谢，谢谢。